我家的那个受保护的地方，所以不是薯片来讲，是住在这个村庄里边的。拍照 OK 吗？拍照可以，拍照可以，但是不能辣，不能拍照，特别是男生不能。你不能拉队再拍，然后你找不到你的队伍去操。因为大家现在拍也不知道什么意思，对，要知道拍的是什么啊，所以呢，先听我们介绍，听完了最后会有时间拍照，您不用着急啊。안녕하세요，大家。안녕하세요。大家遇到我们可以省时间，不用再听韩语了，不然那个村民讲要听导游翻译的。这个村子1984年，国家政府把它保留下来的，最后的一个古代的村子，但是有人住的，这里不是景点。他是私人家，然后呢，他们家您可以来参观。他们家从下车这个范围都是他的家。对，这么大的家才能让客人来参观嘛，小的家不方便。轮流开放的，您明年再来就看别的家了。是这样子。这个村500个家呢，您现在看的只是一户而已。对，小的家不方便进去，大的家才能参观的。还有呢，这里人讲话不一样。所有的人下来旅游也是要听翻译的。济州岛讲方言，济州话。给大家教一下好吗？人的称呼可以吗？人叫做巴利，不是六利，也不是七利，巴利。对，这个方法好记。年龄呢不管的，就看有没有结婚。没结婚的女孩子我们叫皮巴利，皮巴利。结了婚的女人能干活叫能巴利，没结婚的男孩子是童子，叫童巴利。结了婚的先生是国王，我们叫王巴利。别误会，别误会。您别误会，这是尊称。尊称啊，叫王八的意思。那个年尊称啊，对呀、啊，我不要尊称，不要尊称，开玩笑的。因为那个济州岛那个年代打仗多，男人死的多，男女比例是1:6，家里娶很多老婆，男人像国王来对待，我们叫王八的。王是他们韩国人发音也叫王。您叫司机叫王八的，他开心。这个是最高的尊称，是这样。这个呢是大门，没有小偷，没有乞丐，没有大门，这个就是古代的大门了啊、哦。你看呢像不像马郎？因为济州岛叫马的都乡啊，养马最有名啊。我们这边养马业为主，有很大的毒马场。第二才是旅游业。这个棍子呢代表人在不在家，是看这个澡堂里的。三根棍都插上了，他们家人都出远门了，没有人在家的意思。花家过节再来吧，这个意思。如果是差两个呢，就是去工作了，晚上回来的意思。是吗？对。差一个呢，就您稍等，他们在附近很快就过来的。闲不下来就请进了。我们这边很朴实，这个好玩，这个好玩，不会什么拐弯。一个出远门，这个出去工作，他们家有男主人回来。如果四个洞是一个出远门，三个洞。对，你看上面有三个洞，三条棍嘛。这个都是细节不讲，您不知道嘛。以为门高门矮那就误会了啊，是吧 ？OK， 我们先请进吧。王八利先来吧。王八利，先让王八利先。哎，你不是王八利，我们两个。好，王八利。这老婆比王八利大。入乡随俗，王八利。他没还没结婚，红八利，红八利，红八利。哦，我马上要找结婚了。你才多少老铁？时间长了，它都会那个会坏嘛，所以呢由国家维修。这里的人不多，因为这里不能发展，您看不到楼房嘛，也就去学校比较远。您现在在济州岛的中间是山上，所以呢这边的话老人住的比较多。100岁的有11位，我们这边100岁才算老人。91岁还在工作呢，还女啊。所以呢我们这边没有什么炫耀，就炫耀空气好，然后人长寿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这个棍子可以收起来，它盖起来挡台风。